眼光别上阳台，我又兜着眼去网吧前台，会列表也没人在，就像我的思绪越思考越混乱，我叫自己开了排位，没事诺手没带引燃，队友不出声，仿佛当我不存在。他在上路碰上了我，没任何开场白，可他最后的情绪全是无奈，脑袋空白。我和你细节操作拉扯着决定避开，为什么我们的输赢还是没有例外？你说我没有操作不懂